你们平常这样填来填去、弄来弄去都很好，把它变成唯美版就对了。谁偷走玫瑰花的春天，留给我思念的季节？风走过一条长街，吹了你口中的再见。你撕碎星空下的誓言，却忘了对我说抱歉。旧回忆轻描淡写，只是我忽视了几页。乘晚风没吹醒这夜空，在月光尽头与你相拥。遗憾的泪永远不懂，当你背影追逐我的眼瞳。乘晚风没吹了那场梦，在回忆角落与你相逢。我是我老婆有好你怎么做？那要先办哪个？性格不要太帅，你也不要太可爱了。不会啊。哦，抱歉，忘记你在旁边啦。他刚吃醋。没有，他刚吃醋。元宝讲话，小猫没有吃醋。元宝讲话，你不要吃醋，我带你去吃台中民生米，超好，比他们卤肉饭好吃。撕碎星空下的誓言，却忘了对我说抱歉。就会限定内容。只是我忽视了几页。乘晚风没吹醒这夜空。你要接我的这个啊！你把它穿过去来看光，一箭穿心。当你背影追逐我的眼瞳，乘晚风没吹了那场梦，在回忆角落与你相逢。情人节你要跟谁？知道。哎，你知道我就不知道，因为我爱你。